질러요. 그래서 눈물이 좀 잘 나요. 那我的这个眉，我的这个眼睫毛呢，会总是扎到我的眼睛，所以眼泪会比较容易流出来。 그래서 좀 눈이 작아서 제가 조금만 눈을 이렇게 뜨면 눈물이 잘 나요. 因为我的眼睛有一点小，所以呢，我这个眼睛可能是会比较经常流眼泪。其实我是背过去用口水。<笑>我好像没觉得我在哭每天，我有点，但导演他觉得你是不是哭太多了？因为我觉得我之前演哭戏也没有怎么样，但是那个眼睛真的特别特别吓人，重的那个照片我还有。